迎接慈济三结合一道来前，雪龙慈济志工大动员，在吉隆坡静思堂做准备。浴佛当天预计将会有超过万人参与，提供素食餐点也是志工面对的一大挑战。啊，有一些师兄因为他们比较年轻啦，所以他们就跑外场煮给15000的会众吃的。我是对内的咯，然后就是煮3个菜1个汤啊，这样温暖大家的肚子啦。辛苦不多，个个不做啦。静思堂所到之处，志工们认真清扫，希望前来的会众能宾至如归。晚上在家就随便这样折折两下，哦，可以了就好了。不过在这边就是还要看那个美感，然后让他们来的时候有一个很开心的那个心啊。而庄严浴佛台背后，则有一群幕后志工用心成就。这次我们这个动员这么大的菩萨来帮忙了，就是整个桌子基本上看到背后是很多洞，前面大家都很用心修补了，好像新的一样没有问题。今年除夕呢是其实是做到我们有豪芒，也有日月，那也有净思法脉跟三合的图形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棒的一个图形啊，跟往年不大一样。人人无私付出，用欢喜心共同成就圆满，此际三结合一。大爱新闻之善美志工马来西亚综合报道。